哄孩子必须夸。华晨宇在夺冠演唱燃爆全场，半小时评论上万。歌手第七期已落幕，这次的演唱依然精彩，而竞演结果呈现，华晨宇再次夺冠，这是这期节目继 JSEJ 之后的第二位三冠得主。而前来补位的歌坛老大哥腾格尔凭着一首《天堂》排名第二，第三名则是 JSEJ。不得不感慨，华晨宇自从加盟了歌手，几乎每一期都给观众带来了惊喜的表现，从燃爆全场的齐天到空灵感人的孩子，以及穿插京剧戏腔而大秀中国风的双截棍，华晨宇一直努力着用自己风格的演唱来消除别人对他的质疑。这一期他带来的《我管你》继续轰炸听众的耳膜，犀利剔透的高音，精妙的气息控制，歌声中不乏年轻人打破规则敢于创新的勇气，更是能令人感受到来自灵魂深处的青春旺狂。这次华晨宇并没有踩音箱，但却嗨得站在舞台上的小凳子，用歌声炸裂现场。从华晨宇微博发出关于这演唱的小视频后，半小时左右评论就约有15000条。网友们有的是分享自己的感受，有的是对华花支持表白。看了他的表演后，音乐人宋柯直接评价华晨宇绝对下一代中流砥柱的歌手，会写会唱会改，表演收放自如，没有实力与自信是演不出来的。还追加一句，这种孩子必须夸。当然，其他的歌手的演唱亦是不容错过，如腾格尔大师级演唱的《天堂》，张韶涵不忘初心的《追梦人》，JSEJ 带来经典作品《Never Too Much》，节目精彩纷呈。虽然现场竞演结果必出，但对于看了演唱的你来说，谁是你心中的冠军呢？